平安。感谢主。伫礼拜牧师分享信息的内先先来报告一个代志。昨咱教会小会员中集有代表伫早仔9点到伫教会集合出发到伫台北的南口的长老教会伫遐来参加随民长老的孙就是即个咱就无报正久即个阮俊辉兄弟伊的告别式伊的追思礼拜伫即个当中上帝怎样互我去看见嘛互现场所有的牧长刚刚看见即个少年人伊怎样互上帝使用伊本身对圣经非常的用心去读，然后基本拢会甲牧师来讨论研究。伊本身嘛，伊团契啦、大专啦，真活动伊读升大时有到伫即个大湾教会参加即个大专团契，了后佫有伫福尔摩沙合唱团，了后佫伫因的即个管乐团松大佫有即个成大遮的管乐团佫有军乐团，当讲伊的一生是非常的丰富，有熟悉伊的人。拢有机会会去教会，因为伊真爱传福音，嘛真热爱即个信仰，所以即个少年人伫昨的即个律师礼拜，当讲亲像音乐会，甲伊办甲非常的安尼庄严，佫有音乐迄水准的一个律师礼拜，所以咱真欢喜，因为随恁长老咱熟悉即个青年人，虽然叫上帝调转去。但是我相信一定像留落真水的脚业，嘛会当为着即个家庭继续来祈祷，毋茫会当有一天上帝会当福音伫天顶甲顺位三去，所以伫即个所在用遮个影片，用遮个非常相片互兄弟姊妹继续为着因祈祷，伫昨的即个过程事实即个少年人伊因为伊真少年就转去所以昨嘛足唔敢随伊的太太安尼结婚2礼拜去蜜月旅行老公就意外来离开所以昨有起来讲安慰的牧师伊起来讲迄是南口教会教育牧师副牧。伊讲，因的结婚祝事是我讲的，讲毋茫互伊会当甲伊的太太安尼圆满、幸福、美满、快乐，来行人生的道路。但是今仔日贵事也是我讲的，讲伊心非常的矛盾，但是伊伫毋甘的内面，伊问上帝，无答案，只有用上帝的话来安慰即个家庭。OK 牧师就用安尼来互咱来甲伊笑脸有一个青年人听主一个青年人伊愿意传福音，愿意研究圣经阮俊辉OK， 我毋知影咱的一生要安怎互上帝来甲你使用？我毋知影你的一生你敢准备好？毋是准备要见上帝是准备好你了活的时，了有几仔个时，为着主来传福音。那今仔日咱就用顺位，了佫用今日牧师要讲即个摩西的题，互你来思考一个问题：你的生命有偌长？你一人毋知？无能想象讲一个少年人30岁结婚，开始要来经营伊的婚姻，但是呢，30岁了后2礼拜，就是伊离开世间的事。所以咱一人无法度去算讲，我以后要安怎？我一人无法度去100%确定讲我将来会当安怎？用这个话来讲，就是只有把握现在。比如讲把握现在，把握现在，所以今日牧师就用这个经文，都这个意思，有一个主题，叫做对你的手开始。大家讲对你的手开始。这张图是这个摩西，伊来为着伊的丈人叶铁道，伫旷野伫西奈山。山骹伫遐哩过羊伫遐过羊伫过羊当中，多远看到一丛树伊就羊先放的，尾仔起来头头突突突，
个树啊不但倒甲真开样，佫倒真久，安那倒奇妙的是倒袂臭焦，来讲倒袂臭焦，这可能有晓得什么款的功夫，唔知影，就是安那甲烧真金不怕火炼的款，即当时我安那甲烧拢烧袂臭焦，烧袂变火炭。了后伊就哇，做想要搁过当中有声音讲，摩西甲你的鞋脱落来安尼这是神的所在。原来伊伫即个所在拄着上帝，上帝甲伊出声，上帝甲伊讲话，上帝就自我介绍讲我是啥物人，了后就甲伊讲有一个使命要互你，就是我已经听见即个以色列人伫埃及，互埃及王、互埃及法老统治、苦刑、苦毒，互因安尼食了真歹，互因住了真歹，所以恁若有看即个出埃及记。埃及王子，你就知影讲，遐个奴才身躯太悬了，烂落的奴才就是以色列人。你无当去想象讲，以色列人毋是上帝所祝福，要来喊的百姓吗？毋是受祝福的百姓吗？是安过了一段几爱的生活。因真辛苦，伊为着法老甲伊规定讲，你咱紧甲我起即个金字塔，了所以伫即个生不如死的当中，哀惨。圣经记载。百姓爱产上帝听见，所以就甲摩西讲：摩西你去，你代表我去甲法老朝，去甲即个法老王讲，来讲我要将我的百姓放入出即个埃及统治的所在。摩西听着会惊，所以就今日牧师用即个部分来分做3点，甲大家来分享。头一项，如果来连上帝拢相信咱。唔通搁怀疑所以神都信我们来议论，神拢信咱搁怀疑这是今仔日摩西互咱经文一个思考。第一在讲摩西应上帝讲，应啥物？看，因要唔信我，也唔听我，因为因要讲妖花袂捌对你出现。其实来到第4章第1句话其实是。伊代表第3章所有的照头，因为你按照第3章你来看，第3章上帝就摩西显明讲话会当讲规章的时间，第3章所有全部的第3章只有记载一件事，就是上帝要摩西，上帝爱摩西带以色列人出埃及，但是摩西照靠一大堆，安就叫第3章，第3章。所以经过第3章，就是上帝一直甲摩西来鼓励，但是摩西一直安那无爱。那为什么摩西这么无阿萨利？照讲上帝看咱会起上帝将这个使命互咱安尼欢喜那着咱表现的时代但是圣经记载摩西非常的无阿萨利，3章讲煞佫还袂大个，到第4章还佫伫迄个所在怀疑上帝的拣选。要在以色列说来讲，上帝为什么叫我？为什么叫我？为什么那么多人以色列人那么多人，为什么只叫我一个？我不行我唔知影，恁兜你做代志，敢会有公平像阮兜，因为阮妻恩，伊较早学音乐伊较早功课多，所以伊差不多拢咧优摆你，无咧弹琴，无咧写功课阮厝内所有，所以有一阵小乐讲妈妈，我是灰姑娘。以前甲妈妈抗议，我妈妈我是灰姑娘。有影以阵哥哥打读1年的时阵，功课一大堆，小乐是较轻的伊读幼稚园较轻的，逐项都小乐扫涂骹，小乐留涂骹，小乐，安怎拢咧叫小乐就对小乐会今仔日粪扫拔出来，小乐安怎呢？因哥哥到即摆为止，佫毋敢去拔会今仔日粪扫，你知无？但是小乐已经做灰姑娘迄个会今仔日粪扫定拢伊去拔会点听。但是有一天，伊大汉了后，伊背面伊开始学更穷了，学白仔了后小乐为什么叫我？小乐为什么叫我？伊讲伊后面嘛真大，你听无 ？OK。所以你当你想象这个画面，当上帝叫摩西为什么叫我？摩西伫迄个所在非常的非常甲讲真困难我平时雇佣是愿意叫我去带人。要带羊要归食草料，我知。你叫我带人，人都有意见的，袂像羊人毋对，所以讲的，你人你甲讲我慢，所以有真济困难。
但是伫这当中有一句话，我是改转化，这句话就是：如果上帝都相信你可以的，那我们还怀疑神？所以这句话说，神对你说：“孩子，可以的，我说的算。”有时阵咱会怀疑讲，为什么伊要叫我？为什么伊要叫我？我问你，如果恁家有2个囡仔，爸爸妈妈逐项叫你做这个代志，表示啥？你敢知？表示你能力较好。甲边个讲，你能力足好。人者啊，多劳啊，所以后壁句话叫老老实安尼。真正你通常你也是代志，拢会想要找什么人，表示伊个能力袂歹。咱规中姊妹就知，规中姊妹就知。哦，咱中姊妹，咱会就是咱的新的条了。咱咧超，我是认真讲，有时吼，咱拢毋知，咱拢敢讲啊，现在这都不能食。你毋知伊往昔为着要甲经理超，要甲什么超，倒啥啦、饮料啦，你毋知伊爱去台南高雄，台南高雄，敢若旧年咱要食三抓吼，敢若旧年的圣诞节哦，敢若咱要去南北路安尼讲，因咧转移来，台南高雄，台南高雄。啊，但是呢，咱中即话一个讲，咱搁拜托迄个新个叫做咱准备找这很好，但嘛讲好，为虾米？因为伊就是这个方面的能力。但是咱伫教会，咱有足侪事奉，真正是仁者多劳。所以今日为什么上帝叫摩西？我当然我感觉上帝可能看到摩西某一寡特质，也是看到上帝早就计划，就是幼婴仔，出世，就往放水流，往放水流，放水流，就古早伊流伊命运会叫去摕着罗德，摕着这先记载摩西伊一生的故事嘛，对不对？我咧讲来2岁拢要甲害到死，这个妈妈甲弟弟也毋知这个研究讲弟弟要死啊，要安怎？用化学要安怎？紧嘞，用一个这个德位甲苦苦甲过点甲过水莫流入去，甲放水流。到死无死嘛对吧？所以以后来伊命，摩西的原文叫啥？你知？大公举来啊！注意，我咧读这个旧约的时阵，摩西，这个原来这个摩西的原文叫做水来啊！为什么你知？因为公主呢，伫水中来破来甲合作，哇，水来，摩西的这个原文。OK， 咱搁再来讲这个。为什么上帝拣选一个人，真正毋是伊外有教、外有能力，乃是伊计划就是要使用咱。所以换一句话讲，请你毋通去伫你的环境内面埋怨伤久，你若埋怨，你就失去迄个黄金时刻。我们每一个人，每一个人拢一定爱伫一生成长的过程有坎坷，来讲成长有坎坷。我问你，你要哪高升？你伫你的事业，你伫你的工作顶悬，你哪高升？一定是头家互你比别人更较有挑战，但是你家行过了，你就高升啊嘛。所以通常重用你的人，伊袂互你轻巧的代志做；重用你的人，一定是讲，这个人我要甲伊试看卖啊。这个人我互伊常常无一寡有坎山、有深度、有这个困难的一个工作。所以，兄弟姊妹，今日咱来转化你一个念头。如果上帝互你迄个困境，你来敢若属于歹，安尼你枉然上帝的计划。所以上帝找摩西的时阵，摩西也无答应，上帝都会咱叫别人，但是呢，就了然枉费2岁往放水来甲你救派。那个整个计划性，在神的旨意、神的国度、神的意念里面，那个计划性都是有上帝的美意的。为什么摩西2岁就爱伫水中往游开，毋是用水流的，讲流伊大海，讲叫伊食的，迄拢是上帝的计划。同款，我要讲的就是你呢？你的一生当中，你有拄着困难，有拄着困境，有可能你当埋怨，但是袂当埋怨伤久，因为你爱知影一件代志，就是连上帝拢相信你会使啊。你为虾米要家己怀疑？所以我说过一遍，我毋知影上帝互你即摆拄着啥物款的挑战、重大困难。来用这个故事来给你鼓励，上帝知道你可以，有别人讲上帝知道你可以的，你就卖怀疑，所以加油，加油！上帝对你讲，孩子加油，因我信得过你，阿妹，孩子加油。
因为信得过，这上帝互咱的。咱当中咱的同工，伊的一生有人拄着真坎坷的代志，伊个人讲，啊，你敢信的对？啊，你到我倒去做同工，啊，你到我倒去伫教会侍奉，啊，感谢主，伊要好去侍奉，要好诚做咱真好、真委身的同工。哎，即摆就是安尼，啊，所以上帝信的规律，在咱会知，咱就莫改。第二，别再理由一堆现成的罪行，来讲来，别再理由一堆现成的罪行。第二则，耶和华对伊讲，对伊就对摩西，伫你手内是什么？伊讲是乖啊。然后佮讲呢，迄日底里，上帝甲摩西讲，迄日底里，上帝先问摩西讲，啊，你手是抓啥？摩西讲乖啊，甲迄日底里，啊就变做蛇，摩西惊一下，我跳起哦，我闪掉。OK， 这是第20个经文。我都有讲过，有时上帝互咱有一个机会竞选咱这个，毋是因为咱外交，毋是因为咱外厉害，上帝咱决定讲啊，这个做厉害我就拣这，毋是。差不多上帝的救人的这个方法，救人的策略，使用人的策略，毋是安尼，拢毋是因为这个人外交。咱再来搁看，为什么上帝会问摩西讲，伫你手中有啥物？当然。上帝嘛是要互伊知影讲，你毋免去想讲你有啥，你毋免去想讲你有啥物材料能力啦。我只要你摕你即摆的你，现在的你，所以呢，摩西啊，即摆我就有乖啊呢。但是你通想象摩西伊要应即句话时阵是有哪做讽刺的，就咱亲像讲上帝啊问讲啊，你有啥物？你有啥物能力？你有啥物款的气力会当去引带即个以色列人出埃及？上帝讲，我就剩乖啊，我就剩乖啊。即句乖啊，互摩西的头壳就停伫安那，伊就有乖啊，无我会当啥。上帝啊，你找别人，我就有乖啊，无我会当做啥。所以莫怪摩西毋敢答应要带以色列人出埃及，莫怪摩西毋敢去面对法老王，因为法老王有啥呢？法老的手上有铁骑战车。摩西啊，你手中敢有一支拐啊？但是法老王呢，伊手中一画枪啊，就遐战车战队安尼，规千规万的战车战队，就要来这个攻打这个以色列。所以你真啊，要安怎？所以上帝做幽默，法老手中有遮尔大的军队，摩西手中只有一支拐啊。但是问题是，当咱会晓听上帝的话，会当遵上帝的话来行上来讲，叫咱做咱就做的时，后壁这句最要紧，顺服就变成能力。甲别人讲，顺服就变成能力。有时咱问题毋是因为咱弱，是因为咱有信上，因为咱有顺服，没有错啊。那按照摩西手中，其实就是乖啊。是要哪甲法老手中有军队有这个战车来比，但是呢，圣经记载，当上帝甲摩西讲，你手中啥拐啊来，拐啊拿弹落，一弹落尔，哇，变魔术，变做蛇，变做蛇。摩西看到有遐到走，当然，这粒蛇后来佫有故事，后来当摩西举这支拐啊，甲阿伦，甲因都佫带去见法老的时。圣神就甲摩西讲：来，迄拐啊，等你涂骹，怎变出一只蛇？法老讲：这哪有啥？来，由咱表演嘛。所以法老这边来叫伊个巫师叫伊个祭司啊，甲阮举两支拐啊来，等你涂骹，变成只蛇呢，厉害无厉害？但是呢，过无偌久，圣经记载阿伦担落去迄个摩西的拐啊，迄只蛇甲法老祭司这两只蛇食了。OK， 咱停伫这个所在。那我要讲的就是伫这个所在。有时候我们会以为上帝在开玩笑啊，上帝啊，你为什么使用我？我什么也不懂，我什么也不会。不是，我是要爱担当，有没有？我是要爱担当。讲某一人啊，牧师即摆需要有一寡担当需要什么？牧师等一下好无？等啥？等我较有时间，等我安尼让一个
斗啊安怎。可能我拢无见过，因为咱每一个人，咱属龙方向无共款。但是有时无算甲上帝想法无共，无算替咱想，上帝咱真无咧替咱想。上帝伫你替摩西讲，摩西啊，有影毋免叫你啊，你人咧看到拢有汽车战马战车你都一支拐啊，旁边算了。没有，那是买牧师的想法。买牧师常常为我想，不然讲买牧师太为我想。我这里我书法对你做好原来，我才对你做好啦，无甲你派功课。另外做者教会礼拜你是爱摕前礼拜摕等于写的功课来教现在，我无甲你骗啊。做者教会都有1对1、101就是牧师先甲你上，了后呢，你爱答应，伫即个月内你爱摕救援资料去甲找一个会友，你甲伊上那个101。所以逐个礼拜刷，哇，迄个就是讲，咱来祈祷，咱来对，就开始遐101，就是讲牧师甲我上啥，即马叫我找一个来试看我甲伊上啥，毋上的迄个佫叫伊爱甲别人上，这袂到会做无闲啊。但是咱牧师，毋是我无爱甲你上，是我连我拜三，你拜谁？我咧讲，我是很体贴你们懂吗？懂不懂啊？我体贴你们平常忙嘛。我体贴你们，但是问题呢，我太体贴你们了，不对啊！上帝说不对啊！我都在体贴你们说等，我输个等，我个继续等，但是无。如果你按照这段经文来看，无论摩西你讲唔爱啊，上帝讲就是即马上你手中有啥？手中的现成的就死啊！所以上帝无等到摩西手中有军队啊，再去找法老啊！上帝跟他讲，摩西。你免去准备啥？你手中有啥？你要就乖啊！我平时你讲伊我迄支啊，你了没？神说 OK， 就是伊支啊，甲等落，等了后变这抓。所以大家讲顺服就变成能力，甲变讲，今日无顺服的啦，今日你有一大堆尔，你就是照上帝的话，你手中迄个。感觉无上北的，也是开起来，安尼。所以我们不要再等了，好不好？咱莫再等。上帝讲现成的上好，今日咱真欢喜伫蔡老师边仔这个黄玉梅玉米姐，甲大家挥挥手。多谢，来拍鼓啊，来欢迎你。就是安尼伊伫你讲伊的查某囝，我先讲这个故事，一种时间出10个时间。我接着来，就是油冲教会春节牧师华联来，伊有法讲，我敢会使去帮咱一个姐妹引导，伊的妈妈决心决志，要信耶稣但是呢需要先等伊厝，拿厝内的神像安尼甲伊因为有伊这里家，所以咱咧讲较保守，甲伊安尼甲伊处理甲伊安尼请走安尼OK。我了解为虾米原来？伊的查某囝张丰美伫华联信耶稣，了后华联因教会的牧师是陈建岳牧师的同学，了后华联的牧师拜托陈建岳牧师讲，你来处理前订单户这个阮的姊妹引导去信耶稣去处理这个偶像安尼，这个神像安尼。牧师讲无可能啊，我伫高雄北，这个高雄南就随和我讲，马牧师。那个郑中间迄个离恁足近来，好康的，就接我对，所以我就义不容辞，好来，就处理，就接单工，咱社会员到房仔到陪伴，就来到伫厝内，因就学使即个新主牌张家的新主牌，佫学使即个观音。伊咱知处理这，咱是当用小灵来处理。但是由于这人伊小静，人伊毋甘迄你敢我甲说我甲由于这份讲我处理了，但是伊会烦恼的，所以我放心，我有甲公妈讲，公妈，我奉耶稣的名甲你讲，你有本是阿当夏娃的细个，上帝创造世间人你嘛是互伊创造的，所以呢，奉耶稣的名甲你归伫阿当夏娃的细个，阿妹，了后呢，你毋免烦恼恁这祖先毋免烦恼，对他以后毋免恁保庇你当叫困啊。即摆呢，即个囝儿孙了，上帝来甲你保庇。阮着安尼甲祈祷即
今仔日我照安尼对对，对不对？我今仔照安尼祈祷，了就甲伊圣水甲伊倒落去，啊了我就甲收。了观音嘛共款呢，观音我嘛是用祈祷呢。既然做耶稣啊，感谢你吼，这个家庭吼信耶稣，这个用你这决心的信耶稣吼。但是对到以后吼，观音嘛，你唔免来保庇，因为吼有迄个较有气力的吼，要来替你吼来照顾这个家庭，阿妹。我就安尼祈祷了，就来处理。所以我就甲用你这报告，放心，你感觉拢真好咧，阿妹。所以今日用你这里遮，但是我要甲你讲。由于这算上阿散的一个，其实牧师嘛用同款的疼心陪伴，而无同款拜拜家庭，但是拢讲黄牧师再等好不好？甲别人讲再等不好。咱由于这真啊阿散的，咱查某囝是讲妈妈真的吼，你真啊要信哦。安尼我真啊要甲牧师讲啊哦，啊那牧师就安尼串联到对我，啊咱就真啊，迄工连续一两工我就带小会员过厝祈祷。哦啊，这个拜五甲大家邀请，但当咱也会使。这个拜五暗时8点，哦，你若唔知影，为你7点50来教会就等，哦啊，咱要去来甲你由于这因兜做一个祝福的礼拜，阿妹，好唔好？哦，啊来咱慢慢来参加。我要讲的就是这个所在，有时候你互牧师在等。有时候你有上帝伫遐等，不如甲上帝讲，就是现在。所以由于这是一个真水真好的见证，哦，所以伊查某囝问讲妈妈有影哦，真正有影哦，袂好，安尼就安尼一句话。所以弟兄们，有时阵咱真正是需要亲像上帝甲摩西讲的，你现在啊，你现在手上是什么呢？现在，不要再等了，阿妹。OK， 所以呢，家里。要等到什么时候啊？就是现在。甲变讲来，要等到什么时候？就是现在。第三，我不能是安那大师有来讲大师出手，便知有没有。一般讲大师嘛，我是讲靠神出手。第四十，耶和华对摩西讲：春的手捏伊的尾。就伸手掠伊手中游园变做官啊！啥物即个伊，我讲过哦。上帝即摆叫摩西掠伊，即个伊啥物物件？知影啥物物件？举手。蛇啦，拄啊乖啊，即摆蛇，拄啊乖啊，要惊都单单的。即摆变蛇，迄就爱靠啥物？靠物件死的。啊，圣经讲来讲去，就是到底是公鸡是还是白杂啦吼？啊是金蛇，但金蛇我敢掠，我细汉时捌掠金蛇，伊无毒，其实是无毒，是我毋惊死，真正是安尼啊！我3岁吼，阮爸爸，我即摆经过心哦，我即摆当毋遮上个问题。阮爸爸本身伊山顶人，啊后来伊来迄个台东迄个新山路迄个饲养所吼，来屯遐，啊伊来屯遐，伊有若爱去就掠蛇，啊掠蛇了上来吼，伊公司就去甲伊处理。啊！伊就迄讲，我会记因落是，我细3岁嘛。我听阮爸讲，伊的乌多买起来讲哈罗，用落去哈罗，我今日伫公司吼，掠2只蛇吼，转来呢，伫车架啊呢，因2个大人跟你讲话，你知影？因2个大人搁伫楼顶跟你讲话。我迄个3岁囡仔吼，也无像天，我就阮爸爸讲有蛇，阮爸爸讲有蛇，我怎甲迄车架掀起来，迄个就用迄个网啊地吼，迄个赶开吼，我爸拖对楼顶坐，讲啊铁信嘞，啊迄袂叫我从在讲，我来甲迄个蛇啊吼，我来甲迄个蛇啊有透病，我就死啊！安尼听有无？所以掠蛇毋是咬是毋知死，3岁掠蛇，我根本无安那，我毋知死，但是摩西无共款啊。摩西人就看着你咪外歹外大，伊唔敢。所以蛇嘛代表什么蛇哦？代表对敌，代表歹。但是这个蛇伫圣经是歹，但是圣经你讲这个蛇，佮偏偏圣经，上帝你讲这个蛇，讲这个蛇代表魔鬼，代表撒旦。毋过圣经佮有足一部分拢咧写撒旦，对不对？我感觉讲，咱的圣经如果来把这鬼事抓掉，就无处理啊，敢毋是？咱咧读圣经耶稣的故事，上爱看的就是耶稣甲鬼赶走啦。上爱看的就是耶稣互迄个
个摆开破伤的天年啊医好，所以这个是我们的人性，你知道吗？那上帝嘛知，所以呢，蛇敢完全的歹，邪恶魔鬼敢完全的歹，唯一的好就是啥物？唯一的好就是像互伊有一个利用价值，就是来对比来显明出上帝贵力、上帝能力、上帝光明，阿们。所以当上帝摩西讲，我唔对，伊是蛇，但是呢，听我的话，甲掠来就对了。伫咧瞬间伊会惊呢，但是呢，因为听上帝的话，就出去蛇，就变成乖啊，就乖乖行哦。OK， 那我要继续跟你说，当神容许你遭遇生命中的毒蛇的时候，当上帝互你拄到生命当中的毒蛇，遐歹环境、歹困境的时，你莫怨叹。我不晓得这个毒蛇你想到什么啦？我问你啊，你的人生拄到毒蛇，有可能是你的车祸、你的病痛、你的身体破病、你的家庭、你的事业，进入毒蛇呢，足大的困境、足大的危险。我不晓得神给你哪一种困境，你懂吗？但是我要你今天多把它想成是摩西那一条蛇，那一条蛇。上头你拄到的蛇，上帝来用没听，不要怕。当神让你遇到生命中的毒蛇，正是要对你说别怕，伸出你的手吧，阿们。所以保罗伫4五经第18章要记载，因拄着大风眼，迄个船怎歹去，怎迄个船仔流，带人怎流到一个小岛，关住面的小岛，18章4五经第18章，流到迄个小岛的时，人无物件食，啊，都有船仔伫遐跳舞，啊，都看到保罗这人啊，救，所以呢，船仔就土著吼，先讲遐土人。遐土人就起火，啊，去孵一寡物件要互保罗因食。啊，拄孵一只毒蛇呢，对你孵火当中射出来，蛇对保罗的手甲夹落毒蛇，遐船仔就用因的原住民讲，好，即个就是歹人，别人拢唔夹，要夹迄个歹人，我就伫遐讲看保罗是歹人。结果保罗会夹了后手歹的，因遐咧算1、2、3、4、5。看算偌济我毋知，圣经讲遐土人等保罗等袂死，保罗佫用，佫好啊用，了后呢，遐圣经记载讲遐土人怎对迄天开始甲保罗当作死。阿妹，这在讲什么？你懂吗？当上帝叫你抓蛇的时候，但我跟你讲一个啊，你问动物园讲老师傅讲，所以死我讲。当上帝让你生命当中遇到毒蛇的时候，其实上帝说唔通想，我唔知你人生拄着什么款的上大困难，唔通想，勇敢面对。有可能即摆是毒蛇，但是当你凭信心勇敢面对了，伊就变作是荣耀神的器。保罗遇到蛇，他就成为上帝的神人。本来遐看讲啊，这个阮死的，但是因为我唔知你的失败外口人安怎看。我毋知你拄着困境，外口人安怎看，是当要甲你笑。啊，基督教吼，讲伊上帝为你甲保庇，我嘛是拄着困难，啊就伫遐笑，哈哈，就拄啊吐出安尼，哈哈，别人毋敢甲咱下保了，哈哈哈哈。但是无想到，有时候上帝给你困境是要彰显他的能力。有没有人讲，毒蛇是神的器皿？真的，我在读这段经文，我读好多次，我都一直说神啊，我们为什么还为我们困境埋怨呢？为什么我拄着我的人生的毒蛇，我的困境伫遐怨叹埋怨呢？因为上帝讲，你会拄着毒蛇，但是出去来，你也还就变成新业，阿妹，阿妹，爸爸刚才说吧，蒙亚说的名，今天不是满牧师说的，是神用这段经文在眺望你，在鼓励你。你的生命当中所有的毒蛇种类，神也使用它成为荣耀的器皿。当你勇敢面对伸手面对的时阵，毒蛇就变成荣耀。是我来讲你全野的荣耀，是神的荣耀，神的荣耀，咱当心来记得。因为兄弟们感谢你，做阮实在是太高怀疑你，阮怀疑你，为什么要竞选阮？阮怀疑你，为什么不爱找别人？阮怀疑你，为什么这个代志要互阮拄着？我们一生，我们有太多对你的怀疑，我们怀疑神啊，为什么是我？为什么是我要面对？为什么我要面
主耶稣，迄位上帝，你走去今日甲阮讲，莫搁借靠你有一大堆。有时我互你拄着这个，就是我已知你会使，你可以。当你靠着我面对的时候，等你我面对伸手去处理的时阵，你煞会当伫迄个时阵来经验上帝的快乐。所以说，对咱以后，阮重新来看阮拄着的困境。主要毋是阮真敖，阮手中只不过就是一拐仔，但是上关键的是，阮会晓听你的话，我来会晓听你的话，找求你的话，你甲阮讲的，有可能是阮想象袂到、无信心的，就煞变做是应验。我们生命当中有许多的毒蛇，我们生命当中有许多的让我们害怕、让我们不喜欢的敌对敌。所以我跟你们生命当中有毒蛇，有遐个真歹的困境，阮看伊做是咒诅，阮看伊做是真歹。但是上帝甲我讲，我甲摩西叫伊甲带你来，你着爱共款，你着勇敢伸手伫你的困境的内面，奉耶稣的名，靠着耶稣予你的智慧、能力、信心。伫你的伸手，你的困境的内面，毒蛇拢变做荣耀。主啊，我毋望你今日是甲听尔，主啊，今日是一个行动的时刻。主啊，今日是一个行动的时刻。有可能我搁咧等，但是上帝讲现成的上好，马上的上好。有可能我伫阮手中的埋怨怨叹，阮伫阮手中所拄着的遭遇，所拄着的歹命怨叹，但是上帝伸手，你就知影啥物叫做魔鬼变天使。什么叫做这个困境变荣耀？什么叫做我使用毒蛇成为荣耀的器皿？主啊，阮想袂到讲，我竟然会当来伫前镇区顶单家用你这个家庭来伫遐做圣诞的礼拜，因为伊甲我讲伊拜几啊10档呢，伊拜公妈、拜观音、拜几啊10档呢。但主耶稣，阮多谢你。竞选用伊这，我嘛相信，因为你竞选风梅伊的查某囝了后，会竞选着应允一个人信主全家的信主，做咧祝福伫因的身躯顶。主啊，你嘛照你的意思来提早用伊这伊心中的忧郁甲烦恼，伊的烦恼敢会对观音歹势，伊的烦恼敢会对遐个信主牌心灵因的祖先歹势。但是耶稣。我恳求主你将平安靠伫用你这个心，主你甲伊讲，你免惊，甚至遐个公妈、遐个祖先若是有灵性，应该伊会欢喜，因为对咱以后会当放心，因为伊的囝儿孙有上大的神来甲伊祝福保庇。主啊，希望这款的祝福、这款的信心伫阮的当中，毋但是今日用你这个身躯顶尔，也要发生伫阮在座所有每一个人的家庭。主啊。为人全家信主，但是为人伊的家庭，佫无法度完全的信，总无无法度全家信耶稣。但是耶稣望这个祝福是一个开始。主耶稣前任教会处理正东街的一个圣典礼拜的一个家庭，不是个案，而是一个开始，而是一个上帝祝福的开始，祝福前镇区的一个开始。主，我们奉你的名来说阿们。主，我们真的是很盼望这是只有开始。我们盼望接下来有更多弟兄姐妹得到上帝的祝福。那我们也真的是在灵上，阮主啊，阮无法度处理灵的代志。阮手甲这个灵讲，恁会烦恼，恁会囝儿孙，但是我要甲你讲，你免烦恼，因为对咱以后恁的囝儿孙有上大的对咱的上帝甲伊帮助。主要说你帮助阮祝福阮，我嘛愿意第一遍来到伫阮的当中的人，无论是用伊这还是海顺出来的朋友，我拢用耶稣的名，我们都奉耶稣的名祝福你们。祝福你们可以得到神的祝福，祝福你们可以得到神的恩典。主啊，多谢你，祝你听阮的祈祷，阮今日是来听，阮接受行动，马上现在开始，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祈祷，阿门。